哇，一股热浪，终于是天气暖和起来了。不许叫啊，云儿，怎么这么不听话？等一下再出来啊！两边帐篷打开通风啊，热浪袭人。这个帐篷一通风就凉了啊！晴天啊，看一下我的小菜苗，这回又晒上了。哇，长大了哇，这片长了这么大一片出来，看，是网友说这个种植的密了点，的确密了点，但这一片就是那个黑色的种子，就是速生，美国大速生生产，所以它长得比较快一点。速生嘛，给它打一把伞。现在太阳还好，等一下烈的时候，正好这个伞的阴影盖上它。好，现在去遛小云儿。小云儿，这天气应该可以让它放飞自我了。这走这边，走。哎呀，完了，地好像还是湿的，我看看。哎，还好了。走了，发射，这边。发射。我天气变暖就很舒服了，但是再热一点就又不舒服了，又得想办法把空调弄起来。他想吃这个枣，不走开，你看我站在这儿，他就吃不了。不许，玩去。然后我踩住他，不让他吃，不让他捡东西。你看你的嘴，你看看，这还是嘴吗？你看看你的爪子。哎呀，不行，就不能让你放飞了，地太湿了。走了。好，中午干的时候再出来啊，好不好？小苹果被惩罚了，是不是？好。抑郁了吧？好待着啊，把门收好啊，好吧？英轩去好洗手间了，把他接回来。主要是那种楼梯，他一个人不让他下，太危险了。好啦，哎，加油！啊，你不扶我？我扶着，放心好了。有异常我就会把你的拐抓住。拐抓住人飞了。没有啊，你死死抓住拐就行了。拐就是你的生命线，知道吧？
这个加了藜麦的这个吐司小一点，所以每人吃3片。这锅也刚好，能放6片。好，就这样吧。而且这个还比较容易烤干。这是云大厨做的草莓酱，看到吗？还是比较好吃的，酸酸甜甜的，所以他今天吃的是草莓酱。你草莓酱也蛮好吃吧？我这个放的糖不多，这次做的不是很成功，因为有点量大，用小美做的时候那个果胶啊凸出来了。下次我重新做，重新拍给大家。然后我们的亚麻籽牛奶，我也来1份。好，这饭后水果，昨天吃剩的。哎呀，这酸黄瓜酱一吃就上瘾了。小鱼儿，你也要吃吧你？他也激动。你激动啥？这个东西你不能吃的，啊？像不像那个巨无霸？啊？一般的嘴咬不过来。看小云儿的啊，小云儿的这种给点生菜，生菜它也吃的。小云儿除了没有吐司之外，其他的都好。看这么大的蛋黄，又矜持起来了，又矜持起来了。巨无霸的感觉。就是缺个牛肉馅儿嘛。我觉得鸡蛋已经很好了。来，给你们表演一下如何一口咬这么好。哇塞，你的嘴足够大。哇，你的嘴真的足够大了。好，吃播表演到此结束。